的思念。道与狂笑，人为真爱，吻断红颜。茉莉，你今天怎么那忙得见不到人啊？今天还吃了两个小时，这可不是你的风格。宛如，帮我点歌吧。好啊，我们实在姐妹话聚齐了，一定要点《友谊地久天长》。走，南湘，我们一起去情歌对唱。林湘，你为你节目毕业，变成飞扑可没人要你。茉莉，你以为你是谁呀、啊？哇，你比太平洋警察都宽。我这么喜欢管妮儿，怎么不管好你自己啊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说怎么了？最近挺自信的样子，能不能好好聊一下？林霄等够一天了。你昨晚都去哪儿？昨晚我在外公的寿宴。林霄好。那你昨晚都跟谁在一起啊？和很多人，高朋满座了。林霄，你想听其中哪一位？外公的寿宴，你昨晚都干什么？女王顾里，你点的歌到了。你昨晚喝酒了？林霄，你是秘书当年想改行做八卦记者是吧？以你这种阴阳怪气的问法，除了我，你采访不到第二个人。宴会上大家都会喝酒，是，但他们不会把自己一个人锁在地下室里喝。喝的太多了，我已经忘了。玩得这么开心，没有酒怎么能行呢？哇哦，我要变成一只醉酒的蝴蝶。南湘，顾里他肠胃不好，不能喝酒的。宛如想喝，我也想喝。难不成为了顾里，我们都要滴酒不沾了？酒是个好东西，我尝过了，顾里也尝。我想凌霄，你也可以试试。顾里，你就别喝了。凌霄，你真该跟南湘好好学学。不懂酒等于给自己的职业生涯出了一条又丑又笨的存在。顾里，你还记得你上一次滴酒不沾是什么时候吗？酒救不了你，酒只会让你的病越来越重啊。顾里，你生病了。我没有生病。你确定？确定。你确定你没有成瘾？林三，我拜托你搞清楚，我是一个可以控制自己欲望的成年人。顾里，你可以相信我的，你在我面前不需要逞强的。你把这杯酒倒了，我就相信你，我再也不问你了。林霄，你和顾里在说什么？不需要向我和宛如解释一下吗？对啊，林霄，我越听越糊涂，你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们这副样子，我一点都没办法同情，只觉得可笑。南湘，你怎么了？宛如，你还不知道吗？每次这两个人做什么见不得人事情，都是这副样子，当我们是蠢货。南湘，你给我说清楚。林霄跟我做什么见不得人事情，让你有资格在这里摆脸？我比你有资格，顾里，你怎么就高贵冷艳了？你不就是个吸尘睡吗？你摆出这副样子给谁看啊？南湘，你闭嘴！你的心是不锈钢做的吗？啊，你有什么资格说顾里啊？顾里他就是个受害者，你要说要玩具照形象那个渣男啊！你自己管不好你的男人就算了啊，你让你的好姐妹被糟蹋，你还在他伤口上撒盐吗？你还是人吗？畜生的血比你热，你每一次都站在顾里那一边，你和他担忧心痛的样子，我看着就想吐。只有你们俩是好姐妹吗？那我呢？我被席城打，被债主追，在黑暗中挣扎生活的时候，你们在哪里啊？要不是唐婉如告诉我，我还不知道你们在下面见过呢。下午这是你在说话吗？我早就知道顾里的事情了吗？我现在都跟席城还有联系，该不会是你教唆席城让他勒索顾里的吧？你这个人为了钱什么做不出来啊？你表面上在我们面前楚楚可怜，背地里笑着和席城分赃，你这个人人面兽心，让人恶心。你给我闭嘴，凌霄，你不过就是他的养狗吧。凌霄，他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，有一天他杀了我，你要给他立刀。
起来。顾里，顾里，你去哪儿？顾里，我话还没问完。最近和我见面的次数越来越少了，我很担心你啊。我知道你把自己一个人锁在地下室里喝酒，为什么呀？你可不可以不要这样啊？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一起解决的，我们是好姐妹不是吗？你这样下去精神和身体都会垮的，顾里，你能不能回来啊？有什么问题我和你一起解决，一起解决。李潇，你是不是太看得起自己了？你每天自己的工作都忙得晕头转向，还要我为你擦屁股？谁给你的自信让你觉得你可以帮我解决？你不是问我为什么要喝酒吗？我告诉你，这就是我的选择，我就喜欢这样。你帮不了我，任何人都帮不了。三年之后，我希望能嫁给文秘的总监，然后我希望我的好姐妹顾里，看看我，早日结婚，喜提贵子。三年后的我，成了设计师，顾里还是在我撕逼，营销越变越美，唐宛如打进了奥运。我希望我一直是一个快乐的傻子哥，然后一定要找到我心爱男神和他在一起。三年后，我戒掉了酒瘾，时代姐妹花在一起，每天快乐的打掼蛋、斗地主。我回到了顾里的身边，我在家相夫教子。